样的啊，一样的，一样的，不要怀疑。确定啊，一样的。那个、啊，可是你上上次、上次还有上上次，两上上上次、上上次、上次都跟我说一样的，那你要我怎么？好吧，那我们看一下菜单。菜单被你丢掉了，被你丢掉了。被我丢掉啊！我没有。你上次把它拿去丢掉了，我怎么知道？还有呢，好吧，那我想一下。那你要喝什么？我也想一下。你们很久没来了哈。哦，对呀、啊，还记得当初第一次遇到他的时候，就是在你们店里耶。只是你们之前不是分手了吗？而且、啊、还在我们店里常常吵架呢。都是他跟我说的。没有常常吵架啊，就有一次吵很大的。我在店里啊，吵在那个门口吵成大声。没有啊。你们那可能没有证。没事啊，那说来话长。他刚刚说的是什么样的故事啊？其实没什么、啊。原来他一直说他想要你听你讲那个故事。对啊。好啦，那故事是发生在那天。哦，没事啊，只是我早来了一点，没事啦。你不会无聊吗？不会啊，不会。一下下就来了。那、等下需要我回避吗？好。好。哎、欸，你找我？啊、对啊。阿四有什么事情不能在电话上讲？哦，人家就想要当面跟你说嘛。那你就快点说吧。哦，可是。快点讲，我真的很想知道哎、欸。好啦，就是我怀孕了。可以不要生这个小孩吗？为什么不要？我现在没有能力养他啊。是真的吗？而且我也没有钱啊。好，你很好。给我等一下，多久？三个月。有可能拿掉啊。为什么要拿掉？跟你讲多少次，我现在没有能力嘛。我是从头到尾都是你的问题啊。哎，不要在我店外面吵架。夸张，要吵就吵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是我的问题了？我又没有说是你的错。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讲话。从头到尾都是你的问题啊！不然你说现在该怎么办嘛？什么怎么办？自己搞出来的笼子。你每次都把问题丢在我身上。我要说了什么？我真受不了你，谁对谁错搞不清楚。所以全是谁对谁错？他。情侣吵架满脸嘛，那好，你要点什么最后的？我要拿一杯啊，你一样。所以嘞？什么所以嘞？事情都这样，需要什么交代啊？不然你给我一个更好的答案嘛。再不敢相信，看到你不负责任。其实很简单啊，我随时都可以走。不用你走，真的就走，我也不用劳驾你，分分不甩就烂。好、啊，拜拜。